把个牛肉先藏起来，再伪造一下现场。好啊，又在搞事情，你给我等着。最后再迷惑一下你。啊、怎么了？哎，腊八串你拿来，拿点腊八串。哎，我忘了，你先吃吧。好机会。来了，来，你喜欢吃腊八串？嗯。啊！啥情况？咋变成小肠了呢？拿点水，快走吧！拿水，拿水！咋那么有事儿？拿水，拿水，快点！刚是你吧？不伺候的行啊！那给你听个词。又换锅气了，今天看你能不能换个明白。小样的，先让你得意一回，看谁笑到最后。啥？这啥呀？这是啊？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嗯？吃饭了，老公。哎。真的？哎呀，哎。选一个吧。选啥选？我吃我这个。咋又给偷梁换柱了？这可咋整？这么多鸡蛋都是人家的了。不行呀，得想想办法了。烦死了。再不吃就来不及了。别吃了，别吃了，别吃了！你这两个人肉，你嘟，都长得胖了，给我吧，少吃点就给剩这一个了。也不像个耗电的理由，我这小身材多么苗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嗯，不行，还是不放心。媳妇绝对不会想到，我能把肉藏进辣椒里。今天我赢定了。太有才了！
吃饭吃饭。等等，哎呀，这一份面怎么吃啊？哎，有菜，蔬菜加面条，你选哪个？哎呦我的妈！我吃面。我吃面。我吃面，我吃面，我吃面，我吃面。吃。幸亏刚才换了地方，不然这一关还真不好过。喝。嗯，你没准备点汤啊？也没有水，那你多倒点水啊。哎呀，这也是。为了吃独食，你真是煞费苦心啊，竟然能藏到辣椒里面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一点也不给你剩下。啊，给你串奶吧。啊？高粱串奶。串奶也行。哎，这个没吃过啊。尝尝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饭也真好喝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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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让你再吃独食，也会看你这么苦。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终于轮到我了吧？这包你放心了。当当当！啥情况？大哥，懵了吧？老瓜子是不是光懵的？又在事情，幸亏被我发现了。傻瓜，早知道你会偷看，看我来个移形换位，让你找不到节目在哪。快来吃饭了。今天给你吃河粉加鸡蛋，我今天吃鸡米。还以为我没看到呢。你在哪儿辛苦了，我不想吃鸡蛋了，给你吃了，给你吃吧，辛苦了辛苦了，端端端端。小鱼儿上钩了。就给你弄点酸奶吧。嗯，这个蛋没放芥末。这能吃一个凉宝吃。最喜欢吃葫芦。看你一会儿怎么吃那个蛋。
咋不这么？这不是犯罪案呀？有人。好了。